这次的热带性低气压除了影响了南部地区，在北部地区及东部更会逐渐受到影响。桃园新屋气象站在昨天下午已经测到了瞬间的风速最大是有8级风，这几乎是接近了台风的等级，要特别小心安全的问题。有一辆起重机在进行吊挂作业的时候，就可能是因为风太大，加上吊太重，机械又疏于保养，结果吊臂就被这么硬生生的折凹了。风声跟民众的笑声一样大声，但眼前的场景却令业者实在笑不出来。原本应该高高的延伸到半空中的吊臂，却硬生生拦腰折凹，呈现倒 V 字形。现场用三角锥围起，就怕有人靠近受伤。从远处看，吊臂就像一座空中溜滑梯。风头啦，无原因啦。嘿，拄你掉下来，拄掉下来，拄掉下来，可能载袂掉，我放落来。 有弄到其他的汽车？有啊，去弄到因的车。周四下午，这辆起重机在桃园新屋桃科实路的一家电子厂房进行吊挂作业时，疑似吊太重，金属疲劳，还压毁一辆停在路边的小轿车，幸好没人受伤。除了车体阵阵强风把路树吹得东倒西歪，恐怕也是原因之一。新屋气象站周四观测到平均风速超过10公尺，约6级风。 瞬间风速高达18.1公尺，相当于8级风，几乎是台风等级的风速。最大平均风速是10.9，那大概是6级风。最大瞬间风速是18.1， 8级风。 虽然业者没有出面，但强调出车前都有按照 SOP。网友看到后留言说，风速过大对吊车来说本来就很危险，只是吊车敌不过强风威力被折凹，也让现场人员吓出一身冷汗。民视新闻赖国斌桃园报道。